近日传得沸沸扬扬的巨星司机杀人碎尸案终于又有了新动向。名为资深小鱼记的网友在某知名论坛爆料称，巨星司机杀人碎尸案的嫌疑人正是有着微博女王之称的姚晨经纪人的司机。对于这一传闻，姚晨的执行经纪人张小姐表示对此并不知情。而昨日华谊兄弟经纪公司联席总裁刘涛表示，他已与警方联系了解到了真实情况，作案嫌疑人是我曾经的私人司机，现警方怀疑该司机与被害人曾发生冲突，行为过激致人死亡，但至于碎尸和传唤女性等细节均为网友杜撰。由于这个案子现在还在调查中，尚未结束，希望大家不要以讹传讹，给无关人员带来名誉损失。对此，一直三缄其口的姚晨今天也在微博中抱怨，此事再演变下去就该变成姚晨杀了个人，甚至姚晨自杀了。其娱乐整理报道。